好，接下来跟各位讲一个三棱镜，这是为了我为后来要讲凸透镜跟凹透镜的时候要用到，所以跟你讲三棱镜。三棱镜呢，因为玻璃的光速比较慢，所以折射定律，光射到三棱镜之后呢，它会偏向一个比较厚的地方，像这样，光射过来，第一次折射角度要变小，第二次折射角度要变大，所以要偏向比较厚的地方。这个我们未来在讲凸透镜跟凹透镜的时候用到这件事情，所以跟你说一下，好，跟你说一下三棱镜。那折射会发生一些现象，海市蜃楼，就是沙漠里面看到远远的一块绿洲，这个绿洲是存在的，可是它的光线折射过来到你眼睛，你的眼睛认为光走直线，所以你们在这里，它在那里，不在那里，你走半天走不到那边，啊，弯过来，因为它折射弯过来，就你认为走直线，判断错误。星光闪烁，空气会扰动，星光过来的时候，因为空气扰动会折射，像折射左边，像折射右边，就会看它会一闪一闪亮晶晶。那为什么月亮不会闪烁？月亮很大只啊，光很就像到处射过来啊，到处看得到它啊，所以月亮就不会闪烁。斜插入水中看起来折断，这个我待会会说，待会会说。夏天的时候很热很热的时候，看到远方的柏油路上面好一层有点水的那个样子，那也是因为受热之后上下空气，然后呢光线折射产生的关系。OK， 我们要讲的是筷子的折射。好，来。有个筷子斜斜的插入水中，然后呢发一个光，折射角度变大，还有另外一个光，折射角度变大，这两条光进到眼睛，光认为它会走什么直线，你就以为它在这里，这个点跑到这里来了，所以你就以为筷子长这样，看起来会折起来，所以筷子斜插入水中看起来是折掉凹一个地方，就是因为这关系，这就是折射的关系所造成。OK， 还有一个现象，但我要讲到了，就这个，这个是原来的底部，原来的位置，现在到哪边？到这里。所以有两件事，第一件事情，好事有卡。有经验的渔夫站在那个河上面，看底下有一条鱼，要瞄准插鱼的时候，他会瞄准他插看到鱼的地方，不会，因为他在哪边？后面，真的在后面下面一点点，有没有？所以他瞄他的后面下面一点，看他正在鱼的地方。第二个，这个是实际的位置，上面是你看到的位置，所以你看起来池底会怎样？变形。会变浅，会变得比较浅一点，啊，会变浅，会变浅。所以水深会看起来比实际的浅。这个我小时候上当过，我到了阳明山的游泳池啊，门没有开啊，我在后外面看啊，我看那个大人池的水不深啊，那个小孩池的水，那不是洗脚水嘛？那只有一点点啊，因为那时候还洗脚，根本可以游泳，所以我就门一开，我就跑进去换衣服，就直接冲到大男子，砰！那时候很小，我那个小学很小，我直接看到大男子就直接下去，就砰砰砰砰，一直往下沉，踩不到底，我就然后就跟他瞪起来，我怎么会这样子？看起来很浅，我怎么不深？长大才知道，因为你从上面看水里面，它会变得比较，它会变得比较浅，会变得比较浅，所以会变浅。鱼的位置不是你看到的位置，就是它一些啊，考试就是问这件事情，还有看起来比较浅，鱼的位置不在你所看到的位置，就是你所要会的事情。OK。